在澎湖北海的姑婆屿呢，盛产紫菜。那么以往是在农历年前都会开放让民众来采收，小赚年终奖金。但是今年是受到气候影响，因此影响到紫菜生长状况不佳，采收季恐怕是要拖到农历年之后了。好，倒是澎湖的白金土托现在进入到盛产季，上周呢就有渔船一口气卸获了2000多尾的土托，粗估呢这一趟出海带回了1000万元的利润，在当地是足足能盖一栋豪宅。澎湖渔船大丰收，入港卸货大拍卖。白金土托农历年前回游进入澎湖海域，在地渔船出海捕捞，一口气带回来2000多尾。不过依然还是供不应求。2000多也还好了，也价钱也没有便宜啊。也没有比较便宜、啊。对啊，现在土托。它一公斤大概多少哈、啊？一公斤6公斤的，我卖650啊。结果来到现场标都标不到。都标不到。宅配标的人很多。哦。竞争太激烈了，所以价格便宜不下。一公斤大概都会在多少？7公斤，700到750。就是7公斤的大小，然后1公斤700到750，所以一人买一条。主要的目的，一人买一条回去。一人买一条回去。过年要用的。过年要用的。农历年前，澎湖土托最肥美，无论当地民众还是熟门熟路的观光客老饕，都会趁机来买鱼。日前，澎湖西屿3艘渔船联手捕获2000多尾白金土托，出估获利破1000万。足足可以在当地盖栋豪宅。眼看渔民农历年前喜气洋洋，跑到姑婆屿采海菜的民众就笑不出来。今年只采两只羊啊，就少，半卡无。姑婆屿吃起来的，它看起来颜色会比较深，然后就是它青花素含量会比较高。吃起来我们在煮的话，感觉会比一般的细。原来受到气候影响，澎湖今年的紫菜生长状况不佳。由于过去农历年前紫菜就可以采收，因此被民众称为黑金紫菜，采收后能换来一点年终奖金，但今年要拖到农历年后才能采收。看来民众期盼的年终奖金今年确定泡汤了。记者林静彤澎湖报道。